在这个风和日丽的日子里，大熊猫宝宝终于有了自己的名字，我对此表示诚挚祝贺。大熊猫幼崽在上海出生，得到了全社会的关注和关爱。我们衷心祝愿七七能够在上海健康快乐的成长，也能够像他的母亲一样拥有不平凡的一生。首先我很开心，就是我们的小公主终于有名字了，叫做七七，然后我真的很希望她能够健康快乐的成长。我喜欢上这熊猫，它清新可爱的样子，我想抱一抱。虽然未来的日子我们无法预料，但是只要它能开心，我愿意逗它笑。我怎么办，我喜欢上这熊猫，我想让他知道，我在努力寻找，找到他最好。